信杯黑豹旗六十四强战持续在台中进行，黑豹女孩赛前活力四射的舞蹈表演，看得在地球队新大富农心花朵朵开，而他们更要把这股正面能量投入赛场上。迎战斗六高中开赛就有攻势，一出局二三垒有人，李成林面对斗六先发投手张帝凯敲出左外野方向深远飞球，虽然被接杀，但足够护送三垒上队友跑了回来，新大首开纪录。随后把握对方爆头，兵不血刃再下一城。新大富农去年参赛夺得第五名佳绩，本届目标闯进四强，就算面对社团性质的斗六高中也不敢大意，前三局局局都有攻势，建立起8-0遥遥领先。不过斗六依旧展现拼战精神，张帝凯在四局上从新大富农先发投手徐世凯手中敲出右半边飞球，落点相当巧妙，团队本场首安终于出炉，开心振臂庆祝。只是两队实力确实有段落差，这是全队第一支也是唯一的安打，最终新大富农13-0提前在第七局口斗斗六。至于同是在地球队的台中一中对决百灵高中，场边出现许多同学加油呐喊，享受另类主场优势。开赛赖俊赫就在无人出局三垒有人时扫穿右半边防区，帮助球队首开纪录。下一棒张恒志再接再厉，左外野方向深远打，中一中再下一城。就这样打线棒棒开花，首局打了12个人次，吃下8分大局。四局更一口气海灌15分，也让比赛早早定调。总计只打三局就以23-0提前口斗百灵，搭上32强列车。未来体育新闻综合报道。